事实上，这次泰利台风所带来的豪大雨，对于台湾的山区会造成首大的冲击。那么现在呢，在嘉义的阿里山部分的地区有路段呢已经封路了，领管处疏散上百名旅客下山。不过呢，在入山口的地方还是有路客游兴不减，但是他们现在只能够拍拍照过过瘾。每走一步，仿佛就在朔溪。记者所在位置是阿里山的公务路段。上个礼拜的好雨呢，已经带来了丰沛的雨量。没想到泰利台风接力来袭，已经降下了惊人的雨量之后，让这里的柏油路已经变成像是溪流一样的。而阿里山公路段也不敢轻忽，已经先封闭了66K 的公里处的地方，就怕有坍帮或是土石流的意外发生。各单位都严阵以待。泰利青台正式发布路上警报，下带豪雨威力，让上星期已经降下1300毫米雨量的阿里山地区不敢轻忽。不止公路提前封路预警，领管处昨天就让100名游客先下山疏散。不过山上的怕下不来，山外却有许多路客流连忘返，游兴不减。泰利台风带来惊人的雨势，陡大的雨滴就这样打在记者的身上哦。当地的雨量下得相当的惊人。我们看到，我们就是在阿里山著名的吊桥景点上，下面的溪流已经变成了滚滚的泥流，可见更里面更山区的雨势已经相当大。不过现场呢，还有许多旅客游兴依旧不减，就算雨下得再大，也是要到阿里山这边游玩。请问一下，从哪来的？从河北来的。啊，今天遇到这种天气，打算在这边停留？看导游了，应该是路过这边啊。会不会觉得很可惜，好不容易来到阿里山？对，好不容易来，家这么大对啊，好可惜不能上阿里山了。抢拍照的拍照，摊贩也抓紧机会做生意。吊桥的景点人气依旧不减，游览车一台台的开进来。不过未来24个小时之内都是豪雨肆虐的危险期。我们沿线有进驻12个保全点，从34K 到88K 有12个保全点。那我们昨天晚上就从66K 到88K，就是说到阿里山这个路段，我们先把它预警性封闭。远离山区就怕泰利，就算不登陆，暴雨也会让土石 hold 不住。预先封路疏散，谁都不敢轻忽。